表的是佛意，也就是他的想法，以及莲花代表佛舌，海螺代表佛语，而宝瓶代表着佛景。好，我们现在不丹前总理可再多写阁下特例呢，来赠予我们的八吉祥。我们现场的朋友给我们热烈掌声好吗？感谢来自不丹对台湾的祝福。好，我们看一下中间的圣经。